外面飞来一只八哥，在偷我家的菜。我抓到了！救命啊！还救命！知道救命了啊？快说你是谁来偷我家的菜？我是你大爷！哈，我是你大爷呀！丢咖咩？或者丢咖咩？还笑得这么奸诈，偷菜还有理了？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别咬了，别偷菜了啊！给我磕2个头，我给你虫子吃。给我磕头。真乖。感谢大哥，还知道感谢大哥呀！祝你身体健康。还有，还祝我身体健康，太乖了。现在给你虫子吃啊！好了，虫子来了，吃吧。有的吃还嫌弃。好了，吃完了，带你去洗澡。想不想洗澡？想不想洗澡？给大爷洗澡。好，来。好了，水好了。想不想洗澡？想。还要我抓你进去啊？我是你大爷。好，我是你大爷，好吧，大爷，洗吧。